很多孩子不是突然生病的，只是父母一直没有看懂。有的妈妈会说，他以前没有这样子的，只是最近不老周末会变得很容易生病。其实孩子的健康就像一杯水，每天加一点加一点，迟早会满。一开始加一点点不安，一点点的情绪，一点的压力，而这些东西会一直在累积，直到有一天水满了过后，它就会变成发烧、咳嗽、情绪爆掉。这个时候就会开始紧张，怎么会突然间这样？他突然间很叛逆、顶嘴，或者是其他的亚健康问题。这些都是平时孩子没有被看见的部分，却早早就在身体里面发生。孩子一直在透过自己的身体和父母讲话，只是我们习惯等到很明显才开始认真听。其实当你开始看懂，孩子就不需要用生病让你注意他了。